当然是盘点，就是知道说我们昨天在讲，知道说我们的换盆之后，我如果采集，假设我采集500公克的种子，到底它可以换几盆，我就知道说我每一种我的采集量要多少。这一个经验的累积很重要。你每一次换完之后的盘点的记录是很重要的。就是我昨天讲，不要过采，这是一个伦理的问题。你不要因为你要富裕，不是说我们富裕好像很伟大就可以乱采就是你在采集的时候，你每一个盆换下来之后到底有几盆，然后对照我之前的记录，然后我采了500公克的种子，到底可以换几盆？如果太多的话，下次就要再少一点然后呢，这个采完之后呢，还有一个就是盘点的记录，才有助于我明年上半年度我的整个富裕的规划。如果你连苗数量都没有资料，那你明年的那个富裕的工作其实是整个都卡住的所以盘点有它的重要性喷头给老师他们有一个袋子跟收喷头。然后我也提到说在台中我们就是跟实验教育的环宇那个蒙特梭利的中小学，他们来搭配这个萌芽的这个试验这也不是试验就是这个工作。因为当种子一发芽的时候，对不对？昨天我们在那个这2天在步道里面，你看到的每一颗小苗，对不对？有一些小苗，那这些小苗呢，事实上在我们台湾图鉴里面是没有记录的就是没有人在记录这些，所以那个我们在地的这个实验小学，他们就来协助。当它发芽的时候，我们的志工在换盆，但这些小孩子呢，老师就带着什么去做这个小苗的记录然后慢慢的把它做成一个图鉴